여러분 안녕하세요. 大家好, 我是 Dan. 今天我们先来说一下 新年快乐。 今天 YG 娱乐公开了新人女团 Baby Monster 的预告影片，但是因为一个理由，目前在韩网的反应并不是很好，到底是怎么一回事呢？ YG 娱乐在 BLACKPINK 之后，时隔7年公开了7人组和7人女团 Baby Monster。而在预告影片中，因为各种争议，放下 YG 娱乐所有职责离开 YG 的杨元策，也是时隔3年6个月出现在 YG 官方影片了。杨元策表示，是有着 YG 基因的 Baby。这4年来，在月末评价让我惊讶的一样，希望他们能成为让全世界惊讶的偶像。而在这次的预告片中，并没有公开成员们的名字、年龄、国籍等详细资料，只是有成员们练习的片段，以及 BLACKPINK Winner、 Angmyo 等前辈。 歌手们的称赞，而YG高层对媒体表示，成员们都是透过数千对一的竞争率成为了 YG 的练习生。这4年来都是有接受专门培训的精英成员，大部分都是时代少女。所以到底是什么地方让韩网的反应不好呢？我们来看一下韩国网友们的留言。为了看新人女团打开影片了，为什么只看到了杨元策一样呢？这不是为了宣传新人女团吗？为了看预告片，结果从大年初一就看了杨元策的脸，真的是为了新人女团的话，就不能在背后做总监吗？形象也不是很好，为什么偏偏想要站出来炫耀是自己制作的呢？ 是不是自己想要偷偷的回归？我真的有期待，但是YG公开预告片的方式太老土了，这是什么时候的风格？还让旗下艺人都站出来夸一句 ，YG 女团这一个理由就已经很大发了。如果实力颜值也好的话，不需要你们这么说，反应也会自动爆发的。杨元策是在玩 K-pop star 吗？为什么要出来泼冷水呢？希望下一个预告片只给我们看成员们。说实话，比起其他公司，只是看反应的话，网友们确实是对 YG 新人女团的关心度比较大。所以就像留言一样，只要多公开一些成员们的样子，我觉得反应也一样会爆发的。 对于 YG 新人女团 Baby Monster 的预告片，大家觉得怎么样呢？ 然后昨天在 MBC 演技대상，소녀시대수영获得了우수연기상。而在说得奖感言的时候，镜头拍到了유나。这个时候，수영非常自然的说道：“유나야，就是现在，快哭！”而유나也是马上配合他，做出哽咽擦泪的样子。谁啊？아무튼 아, 네, 이렇게 상도 주시고 너무 귀한 자리도 맡겨주셔가지고 너무 감사드리고 유나야 지금이야 울어야 돼. 어, 오케이 오케이. 네. 所以，然后当天，雨娜获得了全无数影帝奖。而当她在说得奖感言，镜头突然拍到苏英的时候，苏英马上流泪了。 정말 바쁘게 지낸 한 해였는데요. 그 중에서도 빅마우스라는 작품을 만나서. 最大发的地方是在说，유나就是现在这个时候，유나已经开始准备哭了。果然是都不用听完就能了解彼此的关系，真的很爱소시家族。虽然不是粉丝，但是总是这么让人快乐，这么有爱的组合，真的会想要应援。少时果然是搞笑组合，18我还以为是真的哭了，笑死我了，可。소시队友们的这种关心心真的是好喜欢，恭喜所有获奖的人，希望明年也能继续有好成绩。 今天的影片就到这里，我们下支影片再见，拜拜，做美梦。<笑>